现在给您讲的是一个 Telegram 的批量私聊的这个功能。打开软件之后呢，点击这个私聊功能。好，点击进来之后呢，我们这些参数我来教一下您怎么设置。首先这个代理链接，我们打开对接好的一个代理平台。然后把这一个原来的这个替换掉，那么它就会重新有10个新的一个纯净的海外 IP 代理过来。然后这个用户的话呢，就是我们之前讲了定位群组或者是群成员导出那些名单采取下来的一些名单。那么我们现在拿一份今天采集的一些人员去做一个演示。这里的话呢，这个代理链接填写好之后，放入我们的用户。这里的话是一个图片，图片的话呢，你可以准备好你的图片，像我一样放一个广告的一个文件夹，然后里边呢放一些你要去推广的一些产品，然后就放一些图片比较吸引人的，有颜色5颜6色这样子的，我就比较喜欢。那么你自己去定就可以了。然后的话呢，放入我们的一个筛选的小号。那么你跑之前呢，最好还是每一次都去检验一下自己的号有没有在，有的话呢就可以去跑了。然后这里消息类型的话，有纯文字、纯图片或者图文结合都可以。那么这里的话呢，我们可以通过手机号去发，也可以通过这个名单去发。那么你呢，如果你导入的是一个手机号，那么你就记得去选择手机号。如果你导入的是名单，你就选择名单。如果你搞错的话呢，它是发送不了信息的。这一点呢，你要细心一点。走到这里的话呢，就要再次细心去检查，不要急着去跑。首先呢，这一个线程数对应的是我们的代理，然后每一个号能发多少条信息呢？平台规定的话，一天不能去超过50条。那么我们的号是相对耐用的，你可以设置一个30到40条都没有问题。那么总的发送信息量的话呢，这里你可以乘一个倍数，要乘一个倍数哈。那么这样子的话，假如我放了10个号进去，一个号发送30条，那就是300条。我发个10轮，那么它就是一个3000条，你再看着去算就可以了。那么我现在演示的话，我就不发那么多。然后这一个位置的话呢，就放入我们一些精选的广告内容，比较是有吸引人啊，然后简单清晰明了的把你的一个你的行业给人家展示到就可以了。然后每一个广告内容中间用3个井号去隔开，那么它就会随机去给你挑选出不同的一个广告内容去发送。好，那么就可以开始了。